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6月19号。记得5天之前，比特币在周线里面压回这一条黄色的颈线 25K 低点的时候，是有跟朋友们提到是几只金鱼在买入这个比特币。那今天再来跟踪一下链上的数据，发现金鱼是继续在疯狂的买入这个比特币，资金应该是超过30亿美金，或者是等下来聊一下周线的这一个历史上比特币头肩底或者是头肩顶的时间里面藏的哪一些秘密，包括昨天的视频在结尾的时候也是有提到重点 KD 你要遵循长期、中期跟短期的循环。入盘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可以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或者有用我们邀请链接注册过的朋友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上面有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那么来看一下周线的这一根，有可能就是13周的一根转折，你如果还是在担心的话，就是这一条趋势线过的时候你也可以再去追加。当然粉丝们家人们已经是在 25K 或者 26K 的低点有做对，我的观点是继续给我爆尾，因为我们可以看一下链上的数据，金鱼是继续在疯狂的扫货。等一下我会把这个链接放在简介里面我们先来看一下前面5天之前有跟大家讲过，你这个第4名呢可以忽略不计因为量级确实是有一点大，最近转入的数量1个月左右已经是接近10万枚。那就这几天我们可以看一下，又转了15000多枚，就是15号的时候又转了15000多枚。有兴趣也可以去看一下区块的数据点进去可以明显观察一下，就是记住这一个钱包的地址92995586的这个地址。细心的朋友你可以去观察一下，我是有发现它这个钱包是从另外一个钱包转过来的。我们可以看一下排名的这个钱包是在38名的这个钱包，应该是从这一个钱包转到那一个 wallet， 就是那个编号92995586的，然后又转到第4名的钱包。那我们就要思考一下，接近10万枚的比特币是在一个人卖出以后被另外一个人给买走吗？有没有这种可能性？或者是不是就是同一个人？那如果10万枚的比特币自己去按 25K 的去乘一下，我的观点是差不多也是有接近25亿美金。或者是我还是维持5天之前的观点，我们可以忽略不计这一个钱包地址其他的钱包最近动作也是非常的多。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前面有跟大家讲过72名的这一只金鱼买了11000多枚，时间是在6月13号首次进入包括那个第4名的这个钱包地址也是在5月9号首次进入，因为历史上从来没有见过第4名的这个钱包地址。然后这一个忽略不计72名的，我的观点是最近也是买了数量是1万多枚。那还有发现就这2天6月16号又有一只钱包的地址也是一只大鱼1万枚的比特币，首次进入的时间是在6月16号。所以后面这几只金鱼我们一定要记住，一个是79的，一个是在72的，价格差不多都是平均在 25K 到 26K。 然后除了这几只金鱼，前面也是有跟大家讲过，你去看第2页或者第3页是成片的金鱼，应该也是在买入。比如说124的到现在也没有卖出它首次进入的时间是在6月11号。或者是我们再观察一下147名的，也是转入了8000多枚，首次进入的时间是在6月15号。记住这些时间都是在6月中的时候，应该就是有人在买入。或者是我们再看一下第3页的，可以自己去找，非常的多。比如说215名的也是7000多枚，首次进入时间5月19号。下面还有非常多，比如说249名的。所以我个人观点，最近应该是有金鱼在继续疯狂的扫货这个比特币。那在周线里面的低点已经是很明显，可以看一下，比如说6月中旬，就是这一根崩盘跟这一根崩盘，应该是在这些低点，金鱼也是在看这一个技术图形，这个位置支撑。前面在1个月2个月之前 30K 的高位也是跟朋友们讲，中线的买点也不排除要烦一点，有可能它会重新压回这一条长达1年多底部的这条黄色的颈线，在今年的2月份3月份这个位置突破完以后，它是从来都没有压回过。然后现在压回的话，其实我的观点是应该就是确认有效这个位置支撑非常强，因为你要下去的话，价格应该是给我回到这个下方，
但是现在价格还是在这个上方，而且我们可以看一下里面的时间，在5-6天之前也是有跟大家提过，1、2、3、4、5、6、7、8、9、10、11、12，13可是重要的一个斐波那契数列啊！我是相信这个低点就是确定13天的一个转折，不排除这一根 K 线也是一个13的转折。如果配合昨天的一个收盘，就是这一个周线里面2根 K 线，它现在是走了一个多方的拇指线，拇指线说明就是一根大跌，它没有继续空方乘胜追击，把重心下压。你重心下压有下压，但是你为什么收盘的时候给我收在这个里面？所以就是说明有恐慌的筹码在这个颈线的位置又被主力给接走，因为从链上的数据可以很明显观察，就是有鲸鱼在买入啊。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时间，比如说历史上头部的时间，我们可以看一下在2021年11月份的时候，这个 69K 的高位跌下来，这边是有一条倾斜的颈线，也就是在21年的时候有跟大家讲过，这是一个倾斜的头肩底，这个低点跟这个低点连起来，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它跌破的重要一根 K 线是不是在这一根跌破就确认了。那后面它的时间也是存在的一些斐波那契数列，1根、2根、3根、4根、5、6、7、8、9、10、11、12，可以看一下这是12根啊，13根是不是一根大跌的？就是这个位置也是13的一个变盘的一个点位。所以历史有存在这种自然的现象，我的观点是不排除就是比特币在这个低点应该是确认短线可能就是一个转折向上，所以不排除昨天的视频有提到的 KD 在这一周有可能会形成一个金叉的一个走势，或者是历史上我们再观察一下，我们参考历史，它在2020年的这个头肩底的底部突破完以后，这边也是会重新压回确认。那我们可以计算一下时间，这一根突破后面是1、2、3、4、5、6、7，接近7到8周的这个时间，这一根有一根大涨，所以有时候是存在一些自然现象，只是猜不准到底是在8还是在13。如果13再继续往上延后的话，有没有可能是在21？但是我的观点是，就现在的一个时间，它有可能是短线里面的一个转折向上，也不一定会大涨，直接再过了这个高点。然后我们再来聊一下就短线的一些走势啊，包括这2天有提到的几个支撑位，特别是昨天有聊到的，在4个小时里面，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支撑位，它这一个高点跟收盘的位置也是这个位置有压回确认过一次。我们可以看一下，拉一条直线过去，就这2天压回的这个位置是在26.2K， 我们去留意一下，有一个很重要的支撑位，因为我们也可以看一下日线目前的这个 26.2K 的一个支撑位，我们要去思考一下这里面的一个形态，不是有画过几个矩形吗？前面是在这个位置有一根多方抵抗的吞噬 K 线，后面压回来的低点我们可以留意一下，也就是这个低点位置，所以就是在这个位置有一个很重要的支撑，是在这一根跌破的时候整理又跌破，然后现在是有一个上来，所以短线目前也是在守这个位置的一个支撑。然后我们再来聊一下日线 KD 的形态啊，也就是前面是有在这个低点就有讲过，它日线里面是低点，一个低点比一个低点低，然后这个位置的 KD 是一个低点又比一个低点高，所以 KD 是在背离，价格却在跌。然后这个位置在破的时候，就是这个低点又比这个低点低，又比这个低点低，但是这个位置的 KD 是有比这个位置的 KD 要高，所以就是 KD 有双背离的结构。那现在涨上来应该还是在这个位置横盘震荡，没有看到 KD 是在日线里面有顶背离啊，就是没有看到它有看跌的背离，在这个位置的时候是有看到看涨的背离，所以有看涨的背离，这种位置买完以后，而且是在波段里面13周的一个低点，或者是我个人也是在这个位置也有买，这个位置也有买，这个位置也有买，买完的话我是选择看要不要保，有可能如果是继续往上突破，也是不排除在周线里面这个 KD 就这1-2周会不会来一个金叉的走势啊？最后还是一样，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